今仔日一个政府本底就是爱保障人民的权益的。所以讲选举投票毋是民主的全部，是当选了后才是民主的开始。民间当选顶顶啊，我要实情过程当中，我充分尊重咱每一个镇民的，我想这才是民主啦。所以讲今仔一去偌济议题来讲，咱听到拢总是政府的意见，但人民的意见呢，拢无发出来。所以我想这毋是民主啊。哦，今仔日政府的执政权是由人民予伊的哦，伊摕执政权了后，竟然压迫人民表达意见的权利，我想这毋对呀，这毋是民主啊！所以我基于这样子，今仔日要办这个活动，当然赵主任介绍我讲，我免讲，赵主任主持足歹呢，赵主任水源足丰富，水源足方便，家家户户只要地下水拍落，钱插落，就有水出来啊，足方便。但是水质嘞，挑水水是够歹，所以张馆长来互我担着自来水啦。伊问我讲，挑水的自来水的普及率偌济？讲包括现场差不多5%尔。这是一个进步的社会，进步相信这是一个介大讽刺哦，相当冷漠。自来水才5%，但结果毋是5%啦，是2%还是2%啦？包括高铁，咱高铁你老李就是啊。迄叫简易自来水，事实上迄嘛袂自来水啦，迄地下水抽起来一个水塔，大家做伙用安尼啦，迄嘛无经过处理。我想，迄就是自来水。我想这部分咱来好好思考啊。足侪潮州人，潮州的居民甲我反映，讲潮州需要自来水哦。我来好利用即届投票、即届选举的机会，把这自来水起来做大家调查。政府有这责任，我听人民的声音。就说咱如果潮州需要自来水，拜托一下，大家按照这个民意调查表写清楚，多数拢要赞成自来水。我想明天以后摕这个根据，我来向中央、来向县政府、来向自来水公司来争取潮州自来水。我希望我未来4年内底，会当自来水做好。但假使今仔日6月12日民调也无过半啦，啊像着总共嘛才3000份尔。咱有28000个投票的有效票，结果咧，多投3000份出来尔。我讲着细声，所以让大家人爱踊跃出来，接受公诉，互大家人一个民意调查。我想这是咱的权利哦。民意调查，咱人民要表达咱的意见，这是大家人的权利，莫互你的权利来困你，莫放弃你的权利。所以我想今仔日办一场上大意义一切所在。我想民意调查这是一个活动，政公所主动来办，我免向县政府来核准，我嘛免报备中央和中央核准。这郑州镇政公所这种镇民，咱当然会当做咱就来做啊。我想这是地方自治的精神啦。所以我想要做一个有关国家议题也好。还是地方民生问题议题也好，种种咱公司来决定，咱潮州人大家决定。所以这个时阵，咱的镇公所还能维护着咱潮州镇民的权益的时阵，你有发表意见的权利的时阵，拜托大家，莫把你的权利丧失去，莫放弃掉大家人的权利哦。我想办这活动足平和的，迄天我嘛要求咱工作人员每一个人戴口罩。咱莫讲话，莫影响到其他人投票人伊的权益，莫影响到选举。甚至咱的所在是投票所，每一个选民去投票所，领着里长、领着代表票，甚至甲里长的票、代表票拢投完啦。最后出来投票所以后，咱才来摕着民意调查这个表，这个票民意调查的表所以讲大家6月12日爱投票。道歉就大家讲，6月12日，你爱领着里长的选票，你爱领着代表选票，你爱投里长、投代表以外，出来了后，咱你的自来水的权利，你一去话你的意见，你要做个上好的表达。镇公所创造这个机会给大家哦，互大家表达意见哦。全台湾可能潮州有这个机会尔哦。公所伫即届要办这个出口民调这符合世界潮流啦。
记者、媒体会当办出口民调，学术单位会当办出口民调，政党会当办出口民调，共款公所嘛会使办出口民调，前提拢共款，袂使影响着选务。哦，只要无影响着选务，咱做的任何的民意调查，基本上就是合法的啦。哦，所以嘛是要提醒大家吼，不管你徛伫反对、支持，还是你有啥物立场，哦，咱这个公所所办的这个出口民调，是无要影响着选举的。和选举无直接的关系，哦，嘛无要干扰选举，嘛无要去影响到你投票意愿，不管你要投啊唔投。一定哦，做这个民意普查，这足重要的。这个地方自治咧，地方自治，地方自治哦，这顶市拢较袂啦，尤其中央较袂啦，因为要统治的吼，你要自治啊，又要统治咧。哦，你也要做头，伊也要做头，所以就是讲，地方尽量卖自治。咱讲是讲地方自治，即地方也无钱也无权，要什么自治啦？实在是讲，较坎坷吼。所以你既然要自治，你要自治就甲你领地，后摆你就甲你处分、甲你调安尼啦吼。所以这拢无人爱做，拢无人爱做所以你国家安怎理想人做镇长啊，做乡长啊，做实在有头拢无法度。有时这三级，了县长还佫有较大的权力吼，这镇长是大大，但是台湾的历史头一个啦，洪镇长讲要来做普查吼，我讲这有欺骗啦，比马英九较有欺骗。